早安，欢迎收听和收看孩子聆听。今天我们来到尼希米记的第十二章。今天大家都在欢庆耶路撒冷重建完毕的日子，他们聚集在一起啊，要欢庆。在我们一起献上赞美之前呢，先让我们来了解一下他们现在所处于的环境吧。小朋友，最近有没有在电视新闻上看到被征战摧毁的乌克兰城镇呢？要重建一个被征战摧毁的城镇一定很不容易，对不对？再加上缺乏资源啊，不够人手啊，因为征战城镇里面都没有吃的，也没有干净的水，也没有电，又没有汽油等等，就算有哦，也一定很贵。住在那边的人啊，没有办法找工作，因为工厂都被征战摧毁了啊。当地的人的生活一定很难。当时候的耶路撒冷啊，就跟今天的乌克兰的情况差不多。虽然圣殿建好了，城墙城门都弄好了，但是呢，生活还是很艰苦。在大家都活在艰苦当中的时候，他们做什么呢？尼希米记十二章二十七节告诉我们，耶路撒冷城墙造成的时候，众民就把各处的利未人召到耶路撒冷，要称谢，歌唱，敲拔鼓瑟，弹琴，欢欢喜喜地行告成之礼。哇，他们在纪念神的恩典，并且要称谢神耶。今天我们同样活在一个百物物价上涨的时代，爸爸妈妈很难找工作，而且我们的学习环境也很难，疫情又很反复哦，我们时常听见身边的大人啊，在埋怨，在申诉，在唉声叹气。其实我们更应该向尼希米第十二章里面的以色列百姓们来学习，他们在困苦艰难当中仍然选择称谢神，在患难中仍然数算神的恩典。在约翰福音十六章三十三节说道，我将这些事告诉你们，是要叫你们在我里面有平安，在世上你们有苦难，但你们可以放心，我已经胜了世界。小朋友，我们人一生不可能一直都是一帆风顺的，但是在主耶稣基督里我们有平安，因为无论环境有多么困难，主耶稣已经胜过了世界。今天你家里的环境很艰苦吗？你觉得很失落吗？开始回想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吧，开始称谢他在我们生命中的作为吧。愿神赐福听他话语的人。